主料：绿豆40克，南瓜100克。辅料：清水1200克。准备时间：2小时以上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绿豆提前浸泡一夜，南瓜洗干净，去皮切成小块。把绿豆、南瓜块放豆浆机里面，加清水，不要超过最高水位线。打开纯豆浆模式，十多分钟就可以喝到香甜南瓜绿豆浆了。喝的时候加白糖或蜂蜜都可以，就是什么也不加也很好喝。成品：烹饪技巧，将南瓜蒸熟后再打，口感更为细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